对面是哪边？那边。好，脚放一下，右前，脚放一下，好，把握一下，看看左进。左进。跟左边白色车保留多少间隔？1公尺。所以再前进多一点，缩小一点了，间隔不要转。好。再前进一点。这样。好，剩1公尺，好，后退踩进去。尾巴是不是要向左后？对。好，脚左后，脚放左转，转到最底再回一些，回一些些，把握着，不要回那么多，那就这样后退，看着左进，再多推一点。好，停住，告诉我哪边太小？左边太小了。对。好，左边太小，太左要往哪边闪啊？往右吗？右后，来，脚放开，右转，打回正，把握一下，就这样退后。啊，左边变宽了吧？对。好，再宽一点，再推宽一点。好，够了，尾巴再向左后还右后才会跟格子平行啊。左后。脚放，左转，左后，转到最底回一点，再转多一点。好，看我这边，手先不要转，看我这边，我这边车身跟线还没平行吧？对。继续向左后，来左转，脚放开左转，转多一点，左后哈。好，看着我这边，再推一点，推到车身跟线要平行，再多推一点，平行了吧？好，脚放一下，打正2次朝上，脚放一下，把握着。好，刹住 P 档，拉好手刹车。好，刚推进来是偏左。对，快撞到左边白色车，对不对？那所以要往右。对，过早，偏左过早可以后退调整，就后退往右后就可以了。等到偏宽了再往左后。对，那你刚有个缺点，你的缺点就是你没有等到车身跟线平行了，你就提早回正，这样是错误的。你要只推到车身跟地上线平行，再方向盘回正啊。你如果提早回正，你车就是歪的。要改正一下这个缺点啊。